想提升无人机的操作能力，除了反复练习，你更需要知道自己的操作到底有没有进步。FlyReady 无人机模拟器从基础训练、飞行测验到训练成果的分析，建立一套完整的飞行流程。本系统包含了3种基础训练，还有 FPV 的自由飞行练习，以及3种测验练习，并加入了训练成果记录、飞行轨迹分析以及自定摇杆设定，可以让使用者依据自己的设备与操作习惯进行训练。在开始训练前，可以先依照手上的遥控器进行摇杆设定，系统可以制定各个摇杆轴，让不同品牌、不同配置的摇杆都能依照实际操作进行设定，也可以依照个人的操作习惯设定为美国手或日本手，不需要为了模拟器改变原本熟悉的打杆方式。自由练习模式提供与考场类似的环境，你可以在没有任何限制的情况下，自由熟悉操作手感，同时支援多种风况设定，包含固定风向、随机风向以及阵风的变化。方向训练专门解决新手最常遇到的问题：方向判断。当飞机朝向改变时，你需要正确的控制方向，飞往指定目标。透过反复的练习，建立直觉和反应能力。微感量训练着重于精细控制，目标是将飞机稳定维持在起飞点位置。这项能力是通过考试与实际飞行中最关键的基础能力。双手协调训练透过八字飞行提升双手操控能力。系统将八字水平圆拆解成多个方向，帮助你逐步掌握节奏，最终你可以流畅完成完整的八字飞行轨迹。所有的训练模式皆支援进阶的风场设定，你可以选择固定或随机风向，并设定风速、强度与变化速度，甚至加入阵风，模拟更真实的飞行环境。完成训练之后，系统不只告诉你练习结束，基础训练还会留下训练成果，协助使用者了解自己的操作状况。以方向训练为例，系统会记录整体的操作时间以及每一次方向操作是否合适。透过记录，可以清楚地知道自己哪里上操作上的问题，作为下一次练习的参考。FPV 模式提供第一人称飞行视角，只需一键切换即可进入沉浸式的操作体验。场地中设有参考目标，帮助你在练习空间判断与路线控制。完成基础训练之后，可以进一步进入模拟测验。目前有设定3种不同的模拟测验，会依据民航局的考试内容去做一些流程上的要求。测验风况分为易、中、难3种等级，不同难度会改变风速大小及风况变化的速度，让使用者在不同程度的不确定环境下中完成测验。测验结束之后，系统会提供完整的测验结果，除了记录完整的测试所需要的时间及当次测验所遇到的风况之外，还会保留使用者在各个关卡中实际操作的轨迹与飞行高度。透过飞行轨迹，可以观察操作者操作的时候是否稳定，是否出现过大的偏移。搭配高度的记录，也能进一步了解整个测试过程中高度的控制状况，让每一次的测验不只是知道有没有完成，而是真正看见自己的操作表现。从摇杆设定、基础练习到专业测验与成果分析 ，FlyReady 无人机模拟器希望建立的不只是模拟飞行环境，而是一套可以反复练习、检视成果，再针对问题持续改善的完整训练流程。